萧云彻，你不是最喜欢钻狗洞吗？赶紧快钻过去！你自幼走丢，找回我萧家时却沦为乞丐，靠讨食过活，真是丢尽我萧家的脸呀！萧云彻，我若是你，早就没脸回家，随便找个地方一头撞死算了。你不是爱吃狗食吗？来，这儿有，吃，来，吃啊，会吃啊！哥哥，你该不会是想让妹妹喂你吃吧？快吃！哎呀！天子脚下，这帮二世祖竟敢如此欺负平民！圣上，您刚登基，不宜在闹市管这种闲事。朕用铁血手腕打退匈奴，肃清朝政，强势登基。可在处理国事、匡扶民生方面，却始终有心无力。难道朕要眼睁睁看着朕的百姓，哪怕在天子脚下，都不得安宁？哎，全撤！死了。死了倒好，省得玷污了父亲的名誉。还有，我这是穿越吗？我这是穿越吗？我竟然穿越成了萧家的嫡长子萧云彻，自幼走失，在战火纷飞的大唐，靠着乞讨和拾荒活了下来。太初3年，女皇李玄黄平定叛乱，结束了长达数十年的战争。萧云彻因此被找回萧家，本以为时来运转，却因为常年流浪在外，与乡野村夫无异，遭到了家人的嫌弃。浑身臭烘烘的，还不赶紧拉下去冲洗一下？可曾识字啊？云彻自幼走失，能活下来已是不易，没有师傅教导，岂会识字啊？不会识字，倒是伶牙俐齿的很。这倒不说，身手如何呀？不曾会武功。既不识字，又不会武，已经是个废物，不必管他。我怎么生了这么个废物儿子？这个又脏又臭的男人，居然是我们大哥！连路边乞丐、野狗都不如，还别做我萧家子孙。小野兔休息了。回到萧家之后，父母轻视，弟妹侮辱，我活在百般屈辱之下。使劲儿啊！你们俩没吃饭吗？啊，对，就这么打。萧云彻，下雨了！好你个小云彻，装死吓我们是吧？有你好果子吃！非要我动手是吧？你不过就是我们萧府的一条狗，这狗碗里的吃食，与你很配啊！少跟他废话，直接滚！哎，你这不他妈的！萧云彻，你疯了！哎，不是你说的，我本来就是一条疯狗嘛。怎么样，这狗食味道如何？二哥，哎呦，小云彻，你敢惯小妹吃狗食，我今天打死你！哎呀，二哥，萧云彻居然敢反抗了，他怎么突然像变了个人一般？还手！唉，新帝上位，肃清余党，朝中多是武将。女皇
已在广招能人异士，辅佐身侧。如今朝中正是缺人的时候，我们萧家是该递出投名状，争取圣上的青睐了。老爷放心，咱们文儿能文能武，才高八斗。这雪烟嘛，虽说不是亲生，是过继的，但是他国色倾城，长袖善舞，他们呀，定会为咱们萧家效力的。爹，大哥要杀了我，他把我头打破了。娘，大哥还要喂我吃狗食，你要为我做主。不是你们在干嘛呢？这一惊一乍的，吓死我了！那萧云彻他向来就胆小懦弱，而且逆来顺受的，怎么可能对你们俩动手呢？爹，大哥因为自己比不上二哥，而心存怨气，积怨已久了。就是因为这样，他才会对二哥大打出手，恨不得杀之后快呢。爹，自从大哥被找回来之后，咱们萧家一直好吃好喝的供着他，让他不再像从前那般入野狗讨食。可他呢，却恩将仇报，怀恨在心，这样都不严惩，外人只会看我们萧家笑话了。就是，你们说的是真的？不，这个逆子，带路，为父这就给你们出这口气。走。哎，老爷你慢一点儿。大黑，少爷，你额头怎么了？哦，没事儿。秋雨啊，自从我来到了萧家，你一直在我身边，何府上下只有你把我当大少爷。您本来就是萧府的大少爷，奴婢对你好，这是应该的。我连累你受了不少委屈，从今晚之后，全府上下便没有人敢欺负你。萧云彻，萧云彻，你殴打弟弟，欺辱妹妹，你可知罪？我知罪。我的罪，便是自幼丢失，没有在萧家受到良好的教育，成为你们期望的人才。我的罪，便是不应该在外面乞讨求生，为了活命，活成低贱卑微的模样。我的罪，便是应该直接死在外面，而不是这么好端端的活着，让你们蒙羞。胡说八道！我什么时候说你走丢是罪啊？不成才是罪，想活命有罪啊！分明是你自己不知廉耻，把鱼狗抢食的恶气带入府中的。活要变罢了，还带回条黑狗与孽畜同食。如此看来，你也是条野狗。对，你们说的没错，我就是条疯狗。你干什么？你干什么？什么问题？你放开他！走，别人拿他走，抓住他！萧云彻，是不是疯了你？父亲，大哥不会得了疯犬病吧？大哥平日里就和这条野狗走得很近，竟是得了疯犬病，失心疯了。对，我就是疯了。从今日开始，你们谁再敢踏入这个院子，我便会失控咬死你们！萧云彻，你就不怕我不认你这个儿子吗？我不是一条疯狗吗？什么时候成为你儿子了啊？大哥，别说气话呀，赶快给父亲认错！难道你还想回到从前流浪的日子吗？自从我回到萧家，便受尽你的屈辱嘲笑，吃不饱穿不暖，被你们嘲笑殴打。早知如此，我就不应该回来。父亲，那你看大哥如果实在不愿意待在家中，城南正好有一处荒铺，不如让大哥移步到城南荒铺休养生息，如何呀？好主意！既然他发疯犬病，那为了防止他继续伤人，不如把他送出去。畜生般冥顽不灵！即日起，将萧云彻送到城南荒铺，待他病好之后，再接回来。只有萧云彻这个长子消失，才不会有人威胁我世子的位置。少爷，你就这么让他们把你赶出来了？
与其在萧家受折磨，不如出来自立门户，自找出路。奴婢就真想不明白了，你流浪多年，现在好不容易找回来了，老爷和夫人不想着弥补你这么多年受的苦也就罢了，居然还嫌弃你没有二少爷耀眼，奴婢这也是心疼你。哎，你别哭了，有这功夫，不如帮我把这里打扫出来。我要在这儿开一间名满天下的客栈。少爷，你还会做饭呢？不但会，还很精通。啊？开干吧！来，先把灰扫了。好。穿越来之前，我只是一个在现代经营着一家小饭店的宅男老板，打打游戏，做做饭，看看历史书，勉强能糊口。太初3年，女皇重武轻武，弑奴攻商，商排在最后。但如今正逢兵变之时，百废待兴，正是捞钱的好时候。民以食为天，为天客栈，就叫这个名了。少爷，你还会写字呢？只能说不丑吧。走吧，我们把它挂上去。哎，为天客栈，就这样吧，差不多。那个男人为何如此眼熟？这样是不是好看多了？好看。似乎是那天钻狗洞的男人。那日他犹如丧家之犬，今日一看，摇身一变，倒成了个掌柜。那日他犹如丧家之犬，今日摇身一变，倒是成了掌柜。米果，新鲜的米果。这是什么？怎么卖？只是米果，1文钱10个。1文钱？这是20个。这筐都给你。我的孙儿快饿死了，只有1文钱。1文钱，我给他买点口米煮着吃。要是再吃这米果，我们全家都得死了。如今城中都是卖米果的摊贩，连年征战，加上饥荒洪灾，百姓缺衣少食，只能靠这些野果填饱肚子。可这些野果没有营养，又极难消耗，不少人吃下会变血肠胃，都是常有的事。可除了这些野果，普通百姓再没有可以填饱肚子的东西。伯伯，谢谢恩人，谢谢恩人，我的孙儿有救了，谢谢恩人，谢谢恩人。这么难吃的东西，竟是百姓唯一的吃食。秦叔，你怎么了？哎，秦叔，醒醒！秦叔，没有气息了。你们愣着干嘛呀？这人呛着了，快使用海姆立克急救法呀！什么？哇，这是古代呀，医疗水平低下，现在最基础的急救方法他们都不知道。哎呀，来，快！哎。大胆刁民，你还不快将他放下！他已经没有气息了，难道你想他死也不得安生吗？不是你再阻止我，他才死不瞑目。你还不住手！好你个萧云彻，竟然当街猥亵良家妇女！我这就回去告诉爹。秦叔，你没事吧？我明明已经吃笑容了，我又活了。你刚才被他呛着了，差点噎死。我对你使用了急救，你现在已经没事了，不用醒。方才真是在救他。那不然呢？我一市井小市民，难不成我还当街害他呀？你是何人？为何会有如此精湛的医术？他方才分明已经没有气息了，你竟然能够起死回生！他方才分明已经没有气息了，你竟然能够起死回生！啊，这不是什么起死回生之术，这是哎，算了，就算给他解释，
古人也不会理解海姆立克急救是什么意思。这是祖传秘术啊！不必多问。救命之恩，要铭记于心。必当结草衔环，涌泉相报。小事小事啊。我都说了不必报恩了，别挡着我做生意啊！店家，开门做生意哪有不接待客人的道理？二位姑娘想吃点什么？把你们这儿的招牌都上一份吧。得嘞，二位请坐。秋雨上茶。好嘞。二位姑娘尝尝。黄姑娘，你觉得口味如何呀？京中的不少馆子我都吃过，但是我竟觉得没有一家比这家美味。的确，且这些菜色都闻所未闻。二位有所不知啊，这些都是我家的祖传菜式。二位若是喜欢，日后常来啊。好。二位慢慢吃吧。其实就是简单的小炒菜，只是古代精炼盐十分缺乏，只有味道苦而涩的粗盐，寻常人家做饭自然就不好吃了。但对古人来说，几乎是军事机密的制盐手段，还不如现代人用简单的锅、布、炭就能生产出雪白、纯净、无涩味的精盐，品质那是吊打公盐。你说什么？爹，我亲眼看见大哥不仅开了一家客栈，而且还当街调戏良家妇女啊，还被当众围观。哎呦，真是把我们萧家的脸都丢尽了呀！爹，那萧云彻在外面流浪多年，定是沾染了不少陋习了。如果只将他赶出萧家，定会辱没萧家的名誉，一定要严惩他才行。真是岂有此理！老夫真不去砸了这孽障的店，一定要好好教训他一番。走！姑娘，你是他的伙计还是他的媳妇？我是他的丫鬟。丫鬟？你们家主子竟然是个少爷？如果是少爷，为什么要在这里开一间维天客栈？萧云彻，你不是最喜欢钻狗洞吗？赶紧快钻过去！店家，你叫什么名字？萧云彻。姑娘呢？怎么称呼？免贵姓黄。这位是我的闺中好友姚姑娘。我们同是商人之女，最近生意不好做，所以出来散散心。最近生意确实挺难做的，先帝退位，女帝登基，这处处都是动乱。不过你放心啊，熬过这几年，后面都是好日子了。初中历史上都写着，再过几年，神武元吉女皇便会带领大武进入德武之治，国力那是空前的强盛，即便随便一个小乞丐都富得流油。你当真是这么想的？不过当今百姓确实苦太久了，真当过好日子了。我说的是不是真的？到时候你就知道了。二位姑娘要是觉得我手艺还行的话，日后常来啊。好嘞。姚姑娘，走吧。是刚才两位姑娘落下的吗？这么遣军御印，我在方才那间客栈。可是先帝赠与您的遣军御印。对，那枚御印不仅可以派遣监军，更会暴露朕的身份，必须马上找回来。是。停！少爷，没想到你手艺这么好，开业第一天就来了这么多人。你少爷会的可多了。萧云彻，你这个不忠不义的逆子，看老夫今日不打死你！
你先进里屋去，不要出来。不行，他们要是对少爷动手，我还能替你拦一拦。萧云彻，你不仅当街对良家妇女上下其手，如今又跟自己的贴身丫鬟厮混，你这等败类，简直侮辱我萧家门楣！为父今日一定要好好教训你，不把你打得皮开肉绽，就是我这个做父亲的失职。你都逝世这么多年了，也不差这一环。你这是对一个父亲说话的态度吗？赶紧过来收鞭！你对你的手下非打即骂，人人表面上是怕你，背后却诅咒你，所以在你的眼里，我和秋雨只可能是有什么龌龊之事。你想不到，世上会有秋雨这样的忠仆。至于什么调戏良家妇女，纯粹就是无稽之谈，欲加之罪，何患无辞？父亲，我当时可是亲眼所见，萧云彻就是在狡辩。若是让京城的人知道我萧家有你这么个纨绔子，却又不加以管束，迟早会坏了我们家名声。若是传到圣上耳中，必然会断送我萧家仕途啊！你个逆子，收我一鞭！千钧玉印。这又是什么招数啊？微臣惶恐，微臣无意僭越，先帝英灵在上，请降罪于臣。二哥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千钧玉印在此，庶子岂敢智慧？父亲，何为千钧玉印呢？这千钧玉印是先皇在位时御赐大将军之物，可以调动千军万马。见此玉印，如见先帝，先帝已逝，余威犹在。什么千钧玉印啊？就这么全都跪下了？啊，这是我客人落下的，我得保管好了。逆子！你可知此玉印为何物？你如此卑微的身份，怎会拥有此物？我说了是客人落下的呀，什么千钧玉印？我看是你这个老头老花眼看走眼了吧？父亲，萧云彻见识浅薄，我看他根本就不知道这玉印的厉害。京城常有达官显贵出没大街小巷，会不会是大哥觉得这玉印成色不错，便顺手一偷，想着去当中卖个好价钱？你方才说这玉印是你客人落下的？对啊，一败胡言！你可知拥有此玉印者，皆是常人难以企及的天皇贵胄。如此厉害的人物，怎会来你这么一个不起眼的小酒馆？看老夫不打死你个逆子！哼，不就是块成色好点的玉吗？有你们说的这么邪乎吗？看老子不打死你！父亲，哎呦，哎呦，爹，你打死我了！哎呦，哎呀！你个逆子，看来老夫当初真是做错了决定。当日把你留在于此，本意是想让你不要在府中碍眼，没想到你在外面却兴风作浪，调戏良家。看老夫不打死你个！我打！我打！哎，你们还敢动手吗？啊！你个逆子！爹，为父不仁，子岂可顺？听他们的意思，这玩意儿很是贵重，还是先妥善收起来，等那两位姑娘回来拿吧。父亲，这玉印定是他趁着达官贵人不注意顺手偷来的。与其等贵人找来，不如我们先把他交出去，免得影响您的名声。好，爹，走。来，将此人五花大绑，即刻送去官府。哟，这是要抓我去报官啊？不错，
师出何名啊？手脚不净，鸡鸣狗盗。那你们苛待亲子、虐待手足，栽赃陷害、辱没名声，又该当何罪啊？你血口喷人！大哥，说话要讲证据的。你说我们欺辱你，全府上下的人都知道，明明是你顽劣不堪，闹得萧家鸡飞狗跳，你为何还反咬一口？那你们一口一个我调戏良家、鸡鸣狗盗，如此的罪名往我头上扣，没有证据啊？证据？你手上的玉印就是证据。以你如此低贱的身份，若不是顺手牵羊，怎么得到玉印的？你若还不承认的话，待到了公堂之上，严刑逼供，可就没那么舒服了。最好是10大酷刑将这萧云彻彻彻底底弄残，如此一来，才没人能动摇我世子的位置。我再说最后一次，这块玉印是我客人落下的，不是我偷的。就算到了公堂之上，我还是这么说。好，事到如今，你还嘴硬。行，你说这玉印是你客人落下的，人呢？达官贵人会来你这个不起眼的破龙湖这儿吗？此物是我遗落之物，并非萧兄偷窃而来。此物是我遗落之物，并非萧兄偷窃而来。人不就来了？哎，这王姑娘没有跟你一道来吗？此玉便是她的遗落之物，她不便前来，请我来拿。哦，原来如此，这么贵重的东西，以后可要保管好了。萧云彻，如今你也学会请人演戏，一唱一和销赃了。萧云彻，我原以为你多年流浪在外，只是彻底废了而已。只要你安分守己，我们萧家还是养得起你的。可没想到你从根上就坏了，调戏良家，鸡鸣狗盗，如今竟然找人演戏销赃，你当真是让为父失望啊你！敢问萧老板，何时调戏良家了？正是因为今天萧某救了姑娘您，被有心之人看到，所以才说萧某轻薄了你。胡闹！胡闹！本姑娘今日食用米果，差点窒息而亡，是萧兄不顾一切救下我的性命。你们是他的亲人，怎会如此诬陷他？父亲，我原以为这个女人是个天皇贵胄，但没想到她竟食用米果，看来她也是地位不高。咱们不用怕她。若当真是贵族小姐，自然不会食用。简直是一派胡言！萧云彻也不是一个大夫，你一个姑娘家家，他竟然不顾礼义廉耻，当街跟你有肌肤之亲，简直是下作！救命之举何来下作？迂腐守旧，果然难堪大人。迂腐守旧，果然难堪大人。老夫靠祖上荫庇，小有官职，然仕途难登，这么多年也不曾有所进益，本就是老夫的痛点。这小丫头片子竟敢口出狂言！老夫虽然不曾担任要职，但也是朝廷命官。你竟敢侮辱老夫，那就是侮辱当今圣上。不过酒囊饭袋，圣上就该撤了你们这帮白痴空想的。你胆子这么大呀，净说大实话。这是你的亲生父亲，你是如何忍耐跟他相处这么多年了？也没有很多年，就2、3年吧。你还是先走吧，你把他惹怒了，真的会对你动手的。你看他那鞭子没？不是你们两个哪儿那么多废话？不是你们两个哪儿那么多废话？你做什么？谁要你替我挡的？你这细皮嫩肉的，这一鞭子下去，不香消玉殒了呀！我皮糙肉厚，扛得住啊！你个无耻小儿，想必这女的是你的姘头吧？什么情况？如手接鞭，有点东西。姑娘，女侠，身手不错，这么厉害不早说，我刚才就不该给他挡那一鞭子，这不白疼了吗？
你个大胆刁民，竟敢殴打朝廷命官！父亲好心出门看你自己不识好歹就罢了，还要带上你的姘头一起，恶意伤人。你知不知道，你们这种事情如果上报给官府，你连小命都不保。哎，你们之前说我是轻薄他，现在说他是我的姘头，你们到底要给我安一个什么样的罪名？能不能统一了之后再来栽赃陷害啊？萧云彻，你还在狡辩？你和这个毒妇打伤父亲，这是不争的事实。儿啊，二哥，我毒妇打我！住口！阿杂曹妾的东西！我乃大武长胜将军姚青书，尔等以下犯上，该当何罪？尔等以下犯上，该当何罪？大将军，微臣参见大将军。将军息怒，将军息怒。刚才是小人多有得罪，还望将军海涵啊！你就是姚青书姚将军，史书上唯一一个女将军，年少便跟随父兄带兵打仗，更是帮女皇征战四方，踏平敌国。大武的经济发展不说，武力军队绝对是当时的大陆第一呀！这客栈开的值，第一个客人就是个将军。今日本将军食用米果，差点窒息而亡，是萧兄不顾流言蜚语救下本将军的性命。今日我不管你们是何目的，日后若是对本将军的救命恩人不敬，便要问问本将军答不答应。微臣不敢了，微臣先行告退。微臣告退。姚将军，方才多谢姚将军解围。无妨，今日你也救了我，今日之事本将军都看在眼里了。你是他们的亲儿子、亲大哥，他们怎会如此待你？此事说来话长，我很小的时候就走丢了，所以跟他们都不是很亲。圣上，你说这世上怎么会有如此人心淡漠的人家？自己走失多年的儿子，好不容易才找回来，细心呵护，好好弥补就算了，竟然如此苛责虐待。也许是流落在外，比不上从小悉心培养的叔弟。有的父母偏爱过得不好的孩子，有的父母则喜欢有出息那个。这一点，他倒是与我很像。惹圣上想起伤心事来，是臣不好。你我虽是君臣关系，但从小便是闺中好友。无关紧要。对了，刚才你去找那位小肖老板的时候，没有让他识破你的身份吧？圣上放心，他只知道我一人的身份。自从朕登基以来，这位小肖老板是唯一一个敢在朕身边说真话的人，所以朕想珍惜这个难得的友谊。朕弑兄登基，旁人看来得位不正，朕必须要付出比从前的帝王更多的精力，才能坐稳这江山。爹，我真不知道那个就是姚将军。跪下！跪下！这姚青书可是开国大将军唯一的女儿，如今更是跟着圣上征战四方，战功赫赫。我们若是得罪了他，老夫以后还有晋升的机会吗？你这个蠢货呀你这个蠢货呀你！萧云彻才出去就沾花惹草，真是太过分了。老爷，你这是干什么呀？有什么话不能好好说呀？还有你啊！你看看他现在个样子，还不都是被你惯的？整天不好好钻研学业，净想着陷害自己的兄长。我看咱们萧家迟早毁在这蠢货的手里，气死我了！老爷，老爷，圣上居然要见我，这，老夫活了这么多年，这还是头一遭。你这个蠢货呀！文儿，快起来！哎呀，真的是。爹现在越来越偏心大哥了，我不也是好心吗？我怕大哥
败坏了我们萧家的名声，不就是弄错了？哎呀，好孩子，娘知道你不是故意的，你有什么错啊？都是那个萧云彻一点也不懂事儿，明明是大哥，总跟自家兄弟过不去。我一定要将萧云彻彻彻底底的赶出京城，让他消失在这个世界上。康王，朕上月交给你的赈灾事宜，为何到现在还没有办妥？回圣上，银子不够。不够？国库的银子全部都紧着赈灾事宜，你跟朕说不够？抗洪救灾可不是小事，国库拨的那些银子只够打点士兵和军官的，就连粮草都不够。你。那依皇叔的意思，该如何办呢？圣上早年一直四处征战，国库一直亏空，要想充盈起来，倒是有一个办法，最好也最快，那就是增税。康亲王所言有一定道理，只是连年征战，百姓早就苦不堪言，哪里来的余力增税？数年的征战才换回我们大武的和平，百姓交点税是他们的本分。若没有我们军队的庇佑，哪来他幸福安康的生活，栖居我们大武之地？够了！增税事宜在议，先退下吧。郴州赈灾迫在眉睫，望陛下果断解决，否则将浮尸千里。圣上，康亲王是先帝唯一的手足，先帝在世时便对他宽容有加，他散漫惯了，您不要放在心上。他是自命不凡，知道朕的皇位得之不易，便处处挑衅，恨不得取而代之。皇上，萧大人到了。传。是。微臣参见圣上。萧大人，拜错了吧？啊！微臣皇仆，微臣有罪。难道姚将军跟圣上告状了？这不会是来秋后算账的吧？好了，朕今日叫你过来，是由礼部尚书空选一职，你可有想法？圣上的意思是说，想让微臣出任。你在京城多年不成升迁，看在你忠心一片，就给你个效忠的机会。日后你要以身作则，恪尽职守，为人臣、为人父，都应该做出表率。多谢圣上，多谢圣上。好了，下去吧。谢圣上。圣上，这萧侍郎对萧老短极尽苛责虐待，您为何要给他加官升爵啊？帝王之术在于平衡，朕又何尝不想直接罢了他的官，给萧云彻出气？可他是萧云彻的亲生父亲，日后想要提拔萧云彻，他有个可靠的副卒，远胜于他独木难支。原来如此。不过朕也只能敲打敲打他，他若是不蠢，定能知道以后该用什么态度对待萧云彻。圣上，午膳已备好。朕怎么觉得
是御膳房的手艺退步了，这些膳食总觉得少了些什么。想来圣上是在萧老板那儿把小嘴吃掉了，如今倒是挑剔起御厨的手艺了。你这么一说，我倒的确有些嘴馋了。有段时间没去维天客栈了，不如现在就去。我也想听听小萧老板有什么真知灼见。怎么了？又是旧疾复发？朕赶紧让御医给你瞧瞧。都是些陈笨烂疾了，这么多年了，连御医都束手无策。朕早就看开了，朕只希望有生之年能够亲眼看到圣上的大武盛世。朕一定会寻遍天下名医，只要能治好你，朕什么都给他。哎，客官，不好意思啊，今日菜卖完了，想吃的话可以先住下啊，明日菜肴会送到房间的。小萧老板，我们大老远来了，能不能走个后门啊？原来是姚将军和黄姑娘啊。不错啊，小萧老板，你这维天客栈才这些时日，生意如此之好，都是冲着我们家少爷手艺来的。我们家少爷炒的一手好菜，京都很多达官显贵都来尝，纷纷夸赞呀，比御赐的膳食还要美味。所幸以一传十，以十传百，现在每天都供不应求。所幸以一传十，以十传百，现在每天都供不应求。这话可不能乱说呀，这可是大武的姚将军，人家是圣上身边的人。我们这个客栈做点吃食生意的，能跟人家御厨比啊？小萧老板为人甚是谨慎，不过你这维天客栈厨艺水平的确高，比御厨高。我说的。放心吧，我不会去圣上面前告你的状的。多谢姚将军了。哎，秋雨，快把咱们研究的新菜品让两位姑娘尝一尝。好，好。黄姑娘、姚将军，这边请。两位姑娘，尝尝我们的新菜品吧。这味道果然与众不同，鲜香异常，分外美味。难怪这里生意这么好。小萧老板，你到底有何秘方啊？这就是秘方。这不都是入药之物吗？难道你在这些菜里用了药，所以大家才这么爱吃啊？不是，这怎么可能啊？这可是京城，我要是敢这么做，那不等着被砍头吗？这个呀，那不算是药，这就是香料。这两个融合在一起啊，就能激发食物最深层的味道，所以啊，你们才会觉得鲜香异常。哎，那小萧老板，你是如何知道这个秘方的？炖菜放点八角、桂皮，不是常见的很吗？只是古代这会儿还没有发展到几大菜系，不知道这些佐料的用处。哎，这都是经过无数次的实验得出的经验。又疼了吗？不疼。姚将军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姚将军，你这是怎么了？老毛病了。早些时候随圣上四处征战，忽然就得了这个病，喉处肿大有硬块，吞咽困难。御医说是食王症。食王症？这是个什么病？治不好的绝症，会慢慢让身体的气血亏空，然后身体亏空而亡。先是为我殚精竭虑，征战沙场，甚至20有2了都不曾谈婚论嫁。他用毕生精力捍卫我的皇位，却在江山稳步的时候得了这个病。让我看看。放肆！男女授受不亲，这点道理都不懂吗？你让他看看，你忘了那日在饭店门口，你差点窒息而亡，就是这位小萧老板，他救了你的命。
哎，坐吧，坐吧，坐吧。这食王症没什么大事。食王症啊，不是什么大病啊。姚将军啊，你只要按我的方子践行的话，假以时日，定能痊愈。此话当真？可御医说这是食王症，整个大武还没有人得了这个病能够痊愈的。小肖老板也不必安慰我，得了这个病，死也不过是早晚的事。哎，我该怎么解释这所谓的食王症，在后世其实就是普普通通的缺碘症啊，民间简称大脖子病。说白了，多吃盐就行。待会儿啊，我给你一袋盐，回去之后你就让厨房以后用我给你的盐来做饭，不出1个月，你的情况就能好转很多。得此绝症，多吃些盐便能好转？那要是没有好转的话，1个月之后你再来找我的麻烦呗。哎，小肖老板，民间酒馆吃食大多清淡无味，若加盐调味，大抵苦涩难咽，只能勉强下酒。但为何你这些菜品却没有这些问题？要不要说实话？这炼制精盐虽然对现代人来说简单的很，但在古代可是个了不得的技术，且成本十分高昂，只有皇亲国戚吃得起啊，质量还很一般。实不相瞒，这个呀都是祖传秘术，萧某实在是不便透露，怕老祖宗天打雷劈啊。不过2位姑娘要是想要的话，可以管萧某要啊，要多少拿多少啊。这萧云彻不老实，他和萧家关系这般差，哪里来的祖传技术？不过这般谨慎也好，深怀宝藏，总归会有人窥探。黄姑娘，你这是怎么了？父亲今日上朝，被圣上大骂了一顿，说是税收的问题，圣上大动肝火。可不敢妄议朝政啊。小萧老板，那又如何？这里就我们3人，难道你还怕旁人告状？黄姑娘此话不假，在这间小酒馆，就算大骂当今圣上，又如何啊？小萧老板，难道你也和那些迂腐的人一般，认为女子不该妄议朝政，只会在家里绣花？我可没这么说，你不要往我身上扣帽子啊！咱们面前就有位优秀的女将军，我这么说，那不是找死吗？那你快说说看，当朝税收到底该如何？那我就浅谈一下啊。这税收嘛，的确是要收。如今这个女王刚平定四方，虽然说这西站安宁了，无人敢犯，可是一个国家想要兴盛，那就必须要发展经济啊。但是发展经济就离不开税收嘛，培养军队要钱，赈灾救民要钱，什么都要钱。只有国力和军队强大，这个国家才叫强国。我们当然知道你的意思，可当今百姓刚经历战火，现在还未安居乐业，若此时强征赋税，岂不是雪上加霜？一个帝王如果半点都不考虑自己的子民，那还能算得上是一个好的帝王吗？可一个国家缺钱，除了收税，还有什么更好的办法吗？所以你也认为应该先强征赋税，先充盈国库再说。看来他跟康王也没什么不同。非，我说的收税不是收那些穷苦百姓的税，而是商税。商税？正是。两位坐，来。虽然说这个士农工商啊，商户是最底层的，可一个国家想要发展，那就离不开商人呐。我们就应该恢复市场经济，驱动各行交易，让钱财流动起来，这个国家那才能发展起来呀。你说的对，接着说。我们就应该出台各种政策，鼓励商人们经商，商人多了，老百姓的营生也就多了呀。这样的话，那谷子就不必烂在土里，而是被人想方设法的弄回去卖掉。这样的话，农民的收入也就提高了，更别说那些能人巧匠，只要有人愿意购买他们的劳动力，何愁没有营生啊？妙啊，子极甚妙！妙啊，子极甚妙！让这些商户各显神通，朕便管理治安，让他们安心营生，给他们一个秩序井然的国家，为他们提供庇佑。
只要商户能挣到钱，征税便是情理之中。这般宏大的变革，你是如何看得这般透彻？闲聊而已，随便谈谈。这都在那历史书上写着呢。站在巨人的肩膀上看历史，自然是针砭时弊，看得透彻了。小肖老板，可当今圣上就算让百姓安居乐业了，可他毕竟得位不正。黄姑娘，这可真不敢乱说呀。怎么不能说？当今圣上本来就是弑兄篡位，逼着先皇让位，众人只是不敢说，心里都是这么想的。秋雨，准备的怎么样了？好了，少爷。小肖老板，你要去哪里？想知道答案的话，就跟我走吧。各位，10周了，一个个来，一个个来，都有啊！来，日后啊，我可能不能给你们10周了。为什么，肖老板？为什么呀？我忤逆了兄长和父亲，视为不孝，日后我要在家闭门思过。我不相信肖老板是这样的人。是啊，肖老板为人温厚，善良大方，怎么会做出这样的事儿啊？一定是兄长为难，家父偏心啊！对呀，就是。既然大家如此信任肖某，那肖某就算被千夫所指，日后还是会给大家10周的。好，来，吃饭，谢谢肖老板。真香。来，谢谢肖老板，谢谢肖老板。真香。肖老板愿意给大家10周，实为大爱，可这跟圣上您问他的问题又有何关联啊？小肖老板是想用这种方式告诉朕，只要能让百姓吃上饭，过上好日子，谁又在乎你那些私事？原来如此。少爷，把桶给我吧。岂敢劳烦将军？怎么，你嫌弃我的手吧？这岂敢劳烦将军？怎么，你嫌弃我的手吧？可以了。小肖老板如此大爱，实属难得。最近挣了点钱嘛，想要回报社会。这些流民啊，实在是可怜，他们也不是什么好吃懒做之辈啊，那实在是时运不济，所以想着能帮一把就帮一把。既然要发展商户，可以让这些流民去打下手，这样他们就能自己养活自己。既然要收商税，那些情帮弱小的商户还可以给他们减税。黄姑娘好悟性，一点就通。后世虽然不少企业为了避税做一些善事，但无论他们初心如何，只要在行动上帮助了民生，对老百姓就是好事儿啊，也算是利国利民的政策了。时辰不早了，咱们该回去了。正好我要去炒熟种子，就不送了啊。那是什么？那是要做什么呀？是要研究什么新菜式吗？两位先坐。这个是米果子种子，便宜好活，结果繁多。可有一个问题啊，就这米果难以下咽，而且营养价值低，几乎没什么食用价值，只能起到充饥的作用。若不是人饿得快要死了，绝对不会想吃这样的东西。那日我便是吃了这米果，才险些丧命。这东西的确难以下咽，很难想象还有那么多百姓食不果腹，需要吃米果。可经过我的研究啊，这米果之所以会这么苦涩，完全是因为这种子里的水分太多了，再加上这京城的气候湿润，那更是雪上加霜了。不过如果我们在播种之前能够稍微去掉这种子里的水分，那来年结出来的便是这样的稻米了。哇，这个种子
真的能结出稻米啊？可这种子炒熟了，不就不能发芽了吗？只是稍微去掉这种子里的水分，不是完全的炒熟，这种子还是能发芽的。而且啊，这结的果时间和质量都要优于原先的。这在现实都是写在生物课本上的小常识，在古代却成了难倒不少帝王的难题。小肖老板，若此事能成，我定封你做个大官。我知道你跟姚将军身份不凡，可是啊，我并不想谋求仕途，就安安心心的开个这样的小客栈，挺好的啊。如此也好。小肖老板，我们还会再见的。啊，稍等，秋雨，言，姚将军，记住我说的，用这个盐，你的病自然就会好。走吧。多谢。萧云彻是不可多得的鬼神之才，绝不能让他落于世底。可他志不在朝堂，要如何才能收服这个人才呢？姚将军今年20有2，却不曾考虑婚姻大事，朕也是时候为你做出打算了。臣只想永远陪在圣上身边辅佐，不想嫁人。朕方才提出的商税之法，众爱卿可有别的意见？陛下，为何不按照微臣之前的谏言，直接收取农户的税收？眼下赈灾迫在眉睫，万万不可舍近求远，杯水车薪呐！朕登基时曾允诺过先帝，要做一个爱护子民的明君。如今百姓刚经历战火，又遭遇天灾，正需要依赖朝廷之时，若此时强征赋税，这与朕的治国之道大大违逆。圣上，你弑杀兄长强势登基的时候，怎么没有见你这么听先帝的话？臣认为为君之道就应该斩钉截铁，不应该瞻前顾后啊！你现在坐在这个位置上的人是朕，朕还不需要你来教朕何为为君之道。圣上是想让我跟太子一个下场喽？那你就当臣是死谏。朕本就是弑兄登基，再不可残害血亲了。登基前可以弑兄杀父，可真当了皇帝，就不该给旁人落下话柄。但若真是放任康王，也只会留下祸患。此事朕心意已决，无需再议。退朝。康王和萧侍郎是什么时候搭上的？臣听闻康王似乎是萧侍郎二子的义父，还有这层关系？那康王为何从来不曾提拔萧侍郎？他从前可只是一个3品小官。臣不知，许是康王不想以权谋私。萧云彻是萧侍郎的嫡长子，走失数年回来，地位却不如二子的一条狗，这其中必有缘由。王爷，请用茶。干爹，您都好久没来看文儿了。父亲不日前刚被提拔为吏部尚书，一定都是干爹您的功劳吧？你们倒是好会算计啊！越过本王，直接去讨好圣上。啊！越过本王，直接去讨好圣上。啊！不是，康王殿下，臣真没有。是啊，干爹，这其中一定有误会。圣上几次3番驳斥本王的意见，本王的探子发现，最近圣上经常去一家小客栈，那个客栈的老板就是萧云彻。我就知道，这个蠢货
只会给家里惹麻烦。圣上一直去萧云彻的酒馆，是不是意味着要提拔于他呀？可萧云彻自小走失，在外流浪，也没什么才华和能力呀。既然你们不知情，那本王就不难为你们了。至于萧云彻，本王倒要去会会。干爹，我送你。哎，下次再来啊！哎，这位客官，你是打尖儿还是住店啊？此人来者不善，我得小心着点。听说你们这是京城最红火的饭店，来，将上好的美食给我端上来。秋雨，上菜。好嘞，客官，您的菜。好吃呀！客官，这菜怎么样？如此阿杂难以入口的东西，你竟然能拿出来卖？你是怎么对待你的客人？你要的确觉得难吃的话，这顿饭不收你钱了，如何？这不是同行，就是碰瓷儿吃霸王餐的。老子之前开饭店的时候，就不知道遇到多少个人。看来古代和现代，除了科技和制度不同之外，人性都是一样的，到哪儿都有赖子。除了味道，还有这个招牌“围天客栈”。小小的客栈居然想围天，难道这是对圣上不满吗？像你这种人，就应该拉出去砍了。围天是民以食为天的意思。你要是找茬的话，出门右转，我可没工夫陪你饮。哟，这个姑娘倒是挺标致的。这样，你出个价钱，把它卖给我，我就不砸了你的招牌，如何？你要是再胡搅蛮缠，那可就别怪我不客气。我倒要看看你如何对我不客气。要报官吗？你信不信我在你这店里立刻就能把他给办了？你报的官，叫他来看他敢不敢动我半根手指。他们不敢，我敢；他们不敢，我敢。我你看他，我这来人啊！哎呦！住手啊！干爹！哎呀，萧云彻呀，你闯大祸了啊！知道你打的人是谁吗？啊，这是康王殿下，当今圣上的亲皇叔。哦，在下是亲皇叔，我打死你！哎呀！我就是给他提了几个建议。圣上，求圣上为我干爹做主啊！干爹乃皇室宗亲，竟被那萧云彻当街殴打，天理难容啊！圣上，臣要求立刻处死围天客栈老板萧云彻。皇叔为何忽然要跟一个小小客栈老板过不去？并非本王跟他过不去，而是他以下犯上，侵犯了皇室的尊严，此乃诛九族之大罪。干爹，我也在九族之中。干爹，我也在九族之中。不过。本王心怀仁慈，不想牵连其他人员，只要求处死他一人便可。一个小小客栈老板，竟然惹怒皇叔。本官听闻围天客栈吃食不错，
便想去尝一尝，只是给他提了几个建议，他对本王大打出手，此人顽劣不堪，必须将他斩首示众。干爹讨厌歧视，萧云彻理当斩首示众。朕听闻萧云彻是你嫡亲的大哥，你为何如此仇视他？圣上明察，萧云彻自幼走失，从小跟着那些流民乞丐一块长大，骨子里早已是污浊不堪、卑微下贱。若不是家父心软，断不会让他脏了我萧家的门楣啊！萧云彻若是被彻底除掉，就没人能撼动我的位子了。放肆！你亲兄走失多年，不好好弥补便罢了，竟嫌弃他情淫污泥之中，何来忠义？何来道德？且咆哮宫廷，辱没圣听。朕看，该拖下去斩首的人是你才对。圣上息怒，圣上息怒！皇叔被揍的时候，你也在场。是。既然在场，为何不先将皇叔送医？若是怠慢了皇叔，你担当得起吗？来人，将萧文拖下去，杖责50。圣上饶命！圣上饶命！干爹，干爹救我！干爹！皇叔，莫急，朕也是为你出头啊。看来圣上要死保这个萧云彻，这条路走不通，本王只能先斩后奏啊！慢点，慢点。少爷，哎，少爷，你没事吧？都怪秋雨不好。哎，没事没事，少爷好着呢。那些狱卒啊，手劲小，跟按摩似的。哎呀，人家那个狱卒力气小啊，可把小肖老板按得叫叫呢。多谢姚将军相助啊，大恩大德，没齿难忘。无妨，你救了我2次，今日就当还你的恩情。何来2次之说呀？自从上次用了你的法子，我的这个时光症果然消退了不少。那日圣上派御医替我诊治，也都惊讶无比，都说想见见你这位神医呢。对了，姚将军，你怎么知道康王把我抓起来了呀？我……小肖老板，没受皮肉之苦吧？我还有公差，先走一步。你们这消息怎么一个比一个灵通啊？秋雨，你先去休息吧。是少爷。哎，你来的正好啊，让你尝尝我自己酿的酒啊。好啊。这康王向来目中无人，很受委屈了。这我倒不在意。我在意的是啊，这个萧文居然是康王的义子，这就很有意思了。有什么意思啊？你想啊，这康王的身份尊贵，若不是感情深厚，怎么可能轻易认什么义父义子啊？哼！但若真的是感情深厚的话，为什么这么多年都没有提拔我的父亲呢？这就耐人寻味了吧？小肖老板，我发现你不仅有经商之道，在洞察人性方面有独到的见解。来，这酒着实不错。我长这么大第一次喝这么爽口的酒。小肖老板出品，必属精品。现代简简单单的酒精提纯技术，在古代简直就是魔法。只可惜啊，没有门道。若是能够打开官道，将这酒的名声打出去的话，我自信能卖遍全天下。到时候啊，不管是我国还是一邦，都喝着我酿的美酒，岂不美哉呀？小肖老板，你没有门道，我可有。
你没有门道，我可有。你能有什么门道啊？这姚将军是个女将，不懂经商。咱们当今的圣上呢，又重武轻文，更别提什么商户了。那是因为是乱世，自然要注重兵力发展，而现在是太平盛世，所以百废俱兴，自然要注重经济发展。哎，要是皇帝像你这么想，那就好了。若是我能劝动圣上跟你联手，将这款酒做成国窖，你可愿意？若真能这样，朕便想办法将萧云彻当皇商，这样一来，除了商税，国库还能额外有一笔巨大的收入，朕要发财了。那自然是好的呀。哎，到时候啊，咱们这酒就有军队护送，也不必惧怕道上有山贼来抢劫了。当然，也就可以出口到国外了。只是这皇帝他能听你的吗？朕给你打包票。啊，那微臣就先干为敬。干杯！哎，来，你别说啊，你还挺有当这个女帝的气质，是吧？好眼光，敬我的女帝啊！我跟你说啊，这酒是我的祖传秘籍啊，到时候别人都做不了，我说多少钱，他就得多少钱，我们就挣大钱，发财了！干杯！发财！还挺烈的。云帘晴空桃源却莺啼，又见你眼角笑意，几分相思暗藏到如今。喝酒误事儿啊！少爷，秋雨，你哭什么呀？若是以后少爷娶妻，是不是就要赶秋雨走了？嗨，怎么可能呢？只要你愿意的话，这辈子都可以待在少爷身边。只要少爷不嫌弃秋雨，秋雨这辈子就跟定少爷了。陛下，你从军队调一拨人护守官道，若是咱们大吴有商户通行，便一路护送。太好了，如此一来，咱们大武的好东西就能销往四处各地了。快要入秋了，还有蚊虫吗？萧云彻才貌双全，无论是巧工、厨艺，甚至是医术和农种，都十分精通。朝堂之事看得十分透彻，且人情练达。若是能借他的种，生下来的皇子必定是聪明机警。哎呀！大天，你要为孩儿做主。萧云彻果然是经世之才，本王必定除之后快。可惜啊，他有一个致命的弱点。我说你堂堂一个大将军，天天跟着我干嘛呀？现在是太平盛世，我又无仗可打，整日无聊的很，只好来找你了。什么？本将军这辈子都不想嫁人，可我也不能让姚家无后。最好的办法便是偷偷借了这小子的种，生个聪明绝顶的孩子。秋雨，我回来了。秋雨，秋雨！
你只不过是一个小小的丫鬟，能给本王当妾，还委屈你了吗？我秋雨这辈子都是少爷的人，你跟死我也不会委身于你。靠我！我弄死你！本王还怕你不来呢。你的确是个人才，唯独有一点太过感情用事。俗话说无毒不丈夫，你关心的人在乎的人太多，所以难成大事。来人啊！一派胡言，连自己在意的人都保护不了，我就不信这样的人能成什么样的大事。少爷，平时看你不着调，关键时刻却这般有胆量。萧云彻，我果然没看错你。这些都是1等1的高手，今天你既然来了，就别想活着出去。康王，你要当着本将军的面放肆吗？本王是先皇的亲弟弟，你一个小小的将军能奈我何？动手！哼！皇上驾到！是谁给你们的胆子，擅自关押朕的浅天相？什么？她就是女帝？那晚我岂不是……皇叔，未经允许，擅自关押朕的人，你是真不把朕放在眼里？浅天相如此重要的位置，为什么从来没听圣上提起过？一个小小的失敬之儿，为何能得到圣上的器重？如今便是了。萧云彻，作为朕的浅天相，你有资格不跪这天底下任何人，也有资格代替朕审判这天底下任何人。我这么厉害，那我岂不是活着的尚方宝剑？这枚玉印的重要性，你应该已经知道。现在，朕把它交给你，希望你不要让朕失望。希望你不要让朕失望。千钧一刃，为什么要交给一个毛头小子？我不同意！微臣参见前天相。啊，这玩意儿这么管用啊！那我就下单了。您是皇上，您怎么不早说呀？微臣之前说了这么多冒犯的话，桩桩件件都够砍头的了。小萧老板，朕就是不愿见你这般谨慎小心的模样，所以才故意隐藏身份。你是朕的浅天相，万人之上，我们之间还是跟从前一样，你跟朕想说什么就说什么。那这可是你说的，你放心啊，以后你想吃好吃的就来我们维天客栈，别的我不敢说，这好吃的我管够。好。瞧，小萧老板又开分店了。我第一次来维天客栈的时候还是个小酒馆，如今已经成为京城第一大酒楼了。何止啊，小萧老板啊，如今是圣上眼中的红人，赫赫有名的前天下，万人之上。他的酒啊，甚至卖到了天涯海角，真正是撑起了国库的面子呀。都说这权贵，这小萧老板如今可谓是古往今来第一大商柜。诸位，感谢各位父老乡亲平日里对我们维天客栈的支持。今日我们却……将军，姚将军，你怎么来了？庆祝你的新酒楼开业，怎么不欢迎啊？自然是欢迎的。行，秋雨，招呼一下。哎，这小萧老板怎么就走了？云彻哥哥，这原本是我的呀。
哎，秋雨，我不是说过我不会对你下手的吗？萧雪烟，你怎么来这儿了？哥哥，雪烟知道错了。哎，打住！按照我的经验，这是要色诱我，这不应该呀，这有悖人伦呐！你不是我亲妹妹？哎，哥哥，你都忘了吗？我们是表兄妹啊，我们自小就有婚约的，只不过你走失了，婚约才取消的。后来我家族没落，姑姑看我可怜才过继过来的。我原本姓江啊。哦，不是亲妹妹，那你是表妹妹啊！你是妹妹，你就别跟我玩这些花招啊！古人表哥表妹都正常的，可我是现代人啊，这都没超出3代。哎，不行。哥哥，雪烟自知有错，咱那都是被萧王哥哥蛊惑的，你就原谅雪烟吧。我不想再看到你了，你现在就回你的萧家去吧。从此之后，我们再无瓜葛。哥哥，走。哥哥，走。我不是让你走了吗？没想到你这人还挺坐怀不乱的，送上门的都不要。那是当然，我也不是什么女人都可以的。坐吧。你怎么来了？没事就不能来了。哟，来喝个茶。不太对劲啊！哎呀，怎么这么热啊？坏了，肯定是这萧雪烟往这茶里加了什么东西了。你怎么样了？你看这些女人怎么都这样，睡完了就跑。少爷，如果他们都可以的话，那秋雨也可以。秋雨不求名分，只求能够长长久久的跟少爷在一起。秋雨，我都说了我不会赶你走的，你怎么就是不安心呢？少爷，您要了秋雨，秋雨就不会不安心了。怎么又来一个呀？这大早上还让不让人休息？哎，老伯，我给你多加点。小萧老板，如今是圣上身边的红人，又是前天下，却不忘我们这些卑微低贱的流民。老伯，您客气了。我知道，在我们刚开店的时候你们帮我赶走了好多闹事的人，你们关照我，我也关照你们。那是你帮我们太多了，我们做那点事儿，哪偿还得了啊？谢谢你，好人有好报，不够再来啊！我虽然大力发展经济，提供了不少岗位，但始终有一批老人无法从事体力劳动，导致他们依然只能领救济粮。我得想一个办法，再创办一个古代版的敬老院，以及老吾老以及人之老，幼吾幼以及人之幼。好了！这就被人下毒了。老伯，我去给你叫大夫，你撑住。老伯，我大限已至，不必忙活，找大夫。都怪我不够谨慎，都怪我，
不然的话，已经我们做的这么多平生的百姓都害在陈永我早就死了。我照顾你们1年，马上我就可以给你们一个家了。老伯，你撑住，你撑住，一定够。少爷，少爷，少爷不好了，少爷，少爷，怎么了？将军那边传来消息，说您的试验田非常成功，米国长势喜人，且能和稻米媲美。只是什么？只是大坝决堤，冲毁了你的试验田。康王，干爹，这样真的好吗？大坝决堤，若让人知道是我做的，那可是杀头的死罪啊！有我在，你怕什么？先皇给我留了免死金牌，就算李玄黄来了，也要给我3分面子。给那些流民下毒倒没什么大事儿，可是毁灭河堤会让大量百姓流离失所的。就为了除掉一个萧云彻，这代价会不会有点大呀？那萧云彻是个鬼才，对付他就要用非常手段。他都快帮李玄黄将皇位做得稳稳当当了，我们必须出一些险招，否则我在大吴哪还有一席之地？可这招会不会太险了？怕什么？就算他跟李玄黄去告状，李玄黄都不敢动我，难道他还敢杀了我不成？这个剑，为了老吴，也为了那些被你毁坏了家园的黎民百姓。来人呐！杀人了！有多来人呐！该做啥了？该责任你的亲弟弟。你这人还挺有趣的，帮别人养了这么多年的儿子，而自己的亲儿子却视若无睹。这什么意思？哼，你没觉得他们2个长得特别像吗？他一个亲王，非亲非故的，为什么非要认萧文当义子？还有，你没有感受到我的那个好母亲对康王那是异常的柔顺、恭从吗？还有，你没有感受到我的那个好母亲对康王那是异常的柔顺、恭从吗？我去，怎么了？快来人！救救我！你个贱人，起来！说，这个萧文到底是谁的种？老爷，你都知道了，都是真的，都是真的，真的，都是真的。你个贱人！这都是对我的报应啊！萧云彻，你完蛋了！谋杀秦王可是死罪，就算你是全天下，圣上也救不了你。反正都是杀头之罪，杀多一个，杀少一个，无所谓。秋儿，怂货！闯入康王府，杀害康王，萧云彻，你可知罪？微臣知罪，但微臣不后悔。圣上，他也是为民除害，你放过他吧。朕又何尝不想放过他？可亲王被当众赐死，必须要严惩，朕不能开这个先例。
萧云彻杀害皇亲国戚，理应诛九族。少爷。然朕考虑到康王生前的所作所为，朕决议让上天决定萧云彻的生死。前面这条生死两难路，只要他走过去，朕便饶恕他所有的罪。可是自古以来，从来没有人能够活着走完这生死两难，都会被折磨得痛不欲生，痛苦自强，所以才叫生死两难了。早知如此，我就应该对云彻好点儿。萧云彻，我早就说过，你不得好死。萧文损坏大坝，造成无数百姓伤亡，斩立决。其父母纵容其罪行，打入大牢，秋后问斩。来人，在，押下去。既然我做了，我就认，无非就是一死。既然我做了，我就认，无非就是一死。可惜再相遇，相望却沉默不语。我们争着朝夕，委屈遥遥无期。每当有这么多年以后，让我始终解脱，顶天立地的化作空空去，见人们跟我说，姚将军，朕不会让他死的。若是他不能走完这段路，朕会安排他假死，然后再。小兰，你我这凡人，我看不追从走过，却用一生引我。这萧老板救了我的命，今日我便把他还给你。萧老板，快！我这条命也是萧老板救的，陪你走完这一程，一起渡过难关。第一次见到有人完整的走完生死两难路，朕也从未见过。这就是奇迹吗？这就是奇迹吗？是百姓拖起了萧云彻，连上天都不忍不渡他心。这就是民心所向。朕宣布，萧云彻走完了生死两难路，他的罪孽已经被全部灼烧干净。他是朕唯一的前天相，也是大武第一商贵。从此以后，见他如见朕。好。圣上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天下千岁千岁千千岁！众爱卿，
平身。谢圣上。